各位爱护生态环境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台湾位于亚洲与南太平洋之间，正好是候鸟近迁的中继站。半哺育身长约33至36公分，展翅约59公分，重量127至245公克。繁殖期成鸟体下大片砖红色，体上是深色并有明显斑纹的砖红色调。非繁殖期成鸟灰褐色，有较暗褐色的嘴。半哺育嘴和脚都是黑色。每年春夏过境台湾的时间大约在4月和5月份，秋过境时间为8月和9月份。分布于欧亚大陆，东亚族群在蒙古和中国东北繁殖，冬天会往南迁徙至中国东南沿海、东南亚、澳洲等的度冬。岁月静好在台南七股、将军湿地、北门三寮湾、西底寮观鸟，让人可以感受到时间的流逝，以及观察和学习自然界的运作。带望远镜跟着飞鱼在云嘉南湿地盐田旅行观察候鸟，将会是一个令人心情愉悦的体验，并且能够让人感受到大自然的美好和平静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7月27日感恩。